中国和新加坡的中新合作2023联合军演之中解放军派出了一艘特殊的军舰参演，这在和外军军演之中非常的罕见，这也是在配合新加坡的需求。美国万万没想到会发生这么一种变化，颇感担忧。欢迎来到张斌观察，我是张斌。这次咱们派出去的军舰和以往是真是有所不同的。有一艘054A 569号，就是咱们的御林舰，另外那艘就比较特殊了，是什么呢？是一个0822型的747号的赤壁舰。这军舰我们很少听到这个名字0822型可能大家就陌生了，而且这个编号747号这个就更陌生了。这什么呢？这是一艘扫雷舰。咱们就先说说咱们这个扫雷舰这个赤壁舰吧这是咱们的0822型的这个扫雷舰，是咱们最新的扫雷舰，一共造了12艘这赤壁舰呢就是2016年服役的第11艘。要说起来呢，这船它不大，也就是600多到1000吨之间是这个级别的一个船，全玻璃钢的这个舰身。要扫雷它一般就不用这个金属的船身了，而且呢它上面现在带了2台水下扫雷的全自动的机器人，这个机器人是性能非常的先进。从整体上来看，咱们现在的0822型的扫雷舰是居于世界先进水平的。那通过我们派出这个船出去，就可以看到这次演习内容的重点呢，那就是扫雷、猎雷和水下侦搜，就是要把这个水域不能让别人给封住，要把它打通，要把这个航路保障安全。这个呢其实反映出了新加坡的一个需求，而新加坡的它的预判，对未来的军事形势的预判和它的选择也在出现变化。他认为未来很有可能会被封锁，所以需要和中国进行合作，这是新加坡的一个很大的变化。我们注意几点。这第一，李显荣不久前他访问了我们中国，非常明确的表示了对这个中美这种竞争，特别是美国的这种加剧的这种动作感到这个担忧，但是他同时更加强调了和中国的合作这个主动提及了要进行这个军演的这个事，因为这个军演本身咱们也是例行的吧，他希望这个事情能够快一点的进行。我们看这次军演这个具体的内容你说这个扫雷、猎雷，那不就是反封锁的吗？谁来封锁呀？封锁哪里呀？这是新加坡的一种预判，这就是他认为未来在他周边可能产生的安全危机。新加坡觉得自己无法置身事外，那到底是谁要封锁哪里？这第3点咱们就看得很清楚了。马六甲海峡马六甲海峡是咽喉之地，封锁马六甲海峡，这个就是美国已经公开的一个反中的预案其中这有效的封锁手段就是水下布雷。美国的潜艇还是非常的厉害的，而且他要再把澳大利亚什么在武装起来之后，水下布雷、水上布雷，他都是在他考虑的范围之中。真要给你布个雷，那就是麻烦就大了这个咽喉之地那不但会直接针对中国，也会危害到周边地区，这就是新加坡最大的担忧。所以我们也可以看到美国现在是不断对他周边的一些国家，包括他的盟友，在施加各种压力，让他们站队，站到美国一边来对抗，来遏制中国。但是偏偏是这个新加坡和美国还有很深的军事合作关系呢，安全上还要靠美国呢。当然新加坡也一再强调我和美国之间是有很深的军事合作，有这种安全上的需求，但是我跟他可不是盟友。这新加坡它不像一些国家，特别是不像韩国那样去屈从了美国，反而你美国压力越大，适得其反，新加坡就更加强调自己的独立，甚至现在就直接开始防范美国，这才是让美国深深感到担忧的。通过这件事我们也可以看出，新加坡是非常强调它的独立性的，它需要美国，它不屈从于美国，但是它也需要中国。当然它对我们中国的一些提法可能也有他的看法，他也并不是完全认同，但是他更加强调自己的独立性，在这个之间他求同存异，这样就好了。这就是我们需要
去合作，需要能够紧密加深关系的不选边站，这不正是我们的一个诉求吗？而且在很大程度上，新加坡的态度和现在这种具体的做法，它其实代表着整个东盟，这也反映出东盟对美国现在这种加剧的操作以及不停施压，东盟会采取一个什么态度？这肯定是不随美国所愿，这就是美国的担忧之处。相比之下，新加坡和东盟国家的选择，那比韩国那要聪明务实得多，更加有眼光，你更加有自己的利益，怎么去保护他们考虑的更周全。